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6年的8月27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05篇第1节到第6节，23节到26节，45节 B。出埃及记第2章23节到24节，以弗所书第5章第1节到第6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光明之中。虽然呢，约瑟在世的时候带给了埃及极大的祝福，那是因为他的解梦，他的治理全埃及脱离了7年大饥荒的侵袭，并且使得国家强盛，国库丰收。但是日子过久了，后代继任的法老王忘记了这个曾经因为约瑟而得到上帝的祝福，因为他看见了以色列的人口壮大，势力强盛，在这个之后呢，开始产生了政治危机感，也开始虐待以色列人，让他们做苦工。以色列人就哀哭，他们的哀嚎之声呢，到达了上帝的耳朵。出埃及记第2章23节到24节，过了一段时期，埃及王死了，以色列仍然过着奴隶的生活。他们向上帝求救，呼求他帮助他们脱离苦役。上帝听见他们的声音，记起了他曾经与他们的祖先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的立约。上帝在这个记载当中呢，上帝听见了，也在乎他们，并且记起了他与以色列祖先的立约与应许。上帝爱他的儿女，不只是如同出埃及记记载爱那一些选民，也爱那一些接受救恩、领受呼召、愿意回应上帝与上帝同行的人们。上帝将引领所有跟随他脚中的人之脚步，赐他们行走在光明之中。保罗写给以弗所教会的书信当中，明白的提到，基督徒要在光明之中来过生活，活出见证。以弗所书第5章第1节到第6节，既然你们是上帝所爱的儿女，你们就必须要效法他。你们的生活处处要表现爱心，如同基督爱我们，为我们舍命，作为馨香的供物和祭品来献给他们。至于那些淫乱污秽贪婪之事在你们当中连提都不可提，因为你们是上帝的子民，你们也不可以说隐晦、愚妄或是下流的话，倒要说感谢上帝的话。无可怀疑的，淫乱、污秽或贪婪的人，贪婪等于是拜偶像，绝对不能可以成为基督和上帝国的子民。不要让任何人用空口白话欺骗你们，正是为了这些事，上帝的愤怒要临到悖逆的人的身上。求主照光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让我们的生活能够活出光明的人生，不但坦荡荡的人生，更是要脱离那一些怪力乱神的宗教行为，特别让我们脱离诱惑，不叫我们入了试炼，更要救我们脱离凶恶，成为光明之子。诗篇105篇第1节到第6节，23节到26节，45节 B。你们要感谢上主，宣扬他的伟大，要向万国述说他的作为。你们要歌唱颂赞他，要述说他做奇妙的事，
你们要荣耀他的圣名，愿所有的寻求上主的人都欢乐。要向上主求帮助，要时常敬拜他。上帝的仆人亚伯拉罕的后裔啊，他所拣选雅各的子孙啊，你们要记住他奇妙的作为，要记得他所施行的审判。后来雅各到了埃及，寄居在那个地方，上主使他的人民人口增多，使他们比仇敌更强盛。他使埃及人厌恨他的子民，使诡计对待他的仆人。于是他差派他的仆人摩西，又派了他所拣选的亚伦，要赞美上主。恳求慈爱的主施恩在我们这一片土地上，让上一周饱受水患的人们早早脱离灾情。更求主保守我们从明天后天可能闪过台湾北边的台风的侵袭，使我们活在上帝照光的恩典之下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